今年台湾灯会伫桃园，后日元宵节会正式来开幕，一直等到2月23。讲这届桃园的灯会有一个稳重版的角色，就是《进击的巨人》这本红仔册内底这身高强汉大的大汉人，有9米悬、10米宽，都袂输是风管理的声外共款，吸引到真侪红仔册迷众来登卡翕相。也毋过讲做了那真的哩，暗时啊看起来有淡薄仔恐怖。马色惊人的面膜啊，目睭阁金金看，半暝内底城市出现的，敢是互你想起互巨人支配惊吓。全台各地灯会拢在展出，来到桃园的旅客是真惊喜，因为伊是。俺たちがやることはただ一つ。显出你的心中，无错，这有够大声，就是日本的人气漫画《进击的巨人》角色。不过做甲遮尔真，伫咧网络顶悬互人讨论，有人感觉暗时看到会惊惊，不过嘛有人感觉有够赞。蛮酷的，说实在这是蛮酷的，第一次看到这个东西的部分，有创意的啦，这样摆一个直接在这边的部分比较新。对，有一种很有特色。无想要献出心中，就带你的兵团来。桃园灯会毋但有超人气的 Pokemon、皮卡丘、卡比兽。桃园会展中心的对面 IoT 展馆的楼尾顶，就放秘密的 IP， 进击的巨人冠风装置，悬9公尺，宽10公尺，有够大型，有够真，等你就回来掠。隐藏版设计呢，就有点像是这个彩蛋哦，在我们这个游乐园中让大家去发掘。那未来呢，可能还有一些小巧思会陆续推出来跟大家见面。巨人伫咧戏厝中有惊人的破坏力，伫咧戏厝外有惊人的效果。就算外口的天气冷死死，不过迷众会当看到这个风采，情绪嘛拢已经烧滚滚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